给你啊1个小时时间考虑考虑，然后你再回过来。我有钱，我怎么考虑啊？是有没有您钱？难为我吗？不是难为你，现在人作为申请人也是难为，我们在依法执行公务，明白吗？啊，你现在你也做你爱人的工作，两人一块儿。没钱我做工作干嘛？你拿着人家的钱干嘛去了？干事儿了。干什么事儿？没钱了，租房子了。租卖房子不卖手续吗？随便用吗？你给的钱干嘛用就不能随便用？谁说不能随便用？他的家属联系吗？我刚给家属打电话了，给500一千的。那就先带着带着一会儿再说啊。被执行人拒不履行生效法律文书的行为，既侵害了胜诉当事人的合法权益，也违反了国家法律规定，轻则会被处以罚款、拘留，情节严重构成犯罪的，会被追究刑事责任。在此，我也正告各位被执行人，一定要认清形势，积极主动的履行义务，否则，今天我院也将依法予以打。男，52岁，被拘留人七，在本院审理李诉七房屋买卖合同纠纷一案中，应被执行人七拒不履行生效法律文书确定的义务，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民事诉讼法》第111条规定，决定对七拘留15日，自2020年10月21日起至2020年11月4日止。多少你啊？你仍然是这种态度，你考虑后果。如果现在你有所悔悟，申请人也来了，我这现在也就7-800块钱，对吧？这个看看能不能够达成和解。如果是你就是抗拒，你就坚持这种态度，那法律制裁必然的结果。而且拘留不是重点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你想好了，能不能跟家属联系一下，打电话，叫你家里人看想想办法。能跟家属联系吗？一会儿再说话呢，一会儿再说。一会儿再说。啊，能跟家属联系吗？明天说，好吧，法官。我问你，现在你回答我，能跟家属联系吗？能联系。能联系。跟谁联系？你告诉我，好，我确定那个跟领导请示一下。要领导说批嘛，你不联系。不是，我问你，我得。你这老说领导，不是你这态度应该积极点。不，你现在不积极，对，我没有积极配合法院。没错嘛，法官。你现在欠钱还钱，天经地义的。没错。现在能跟家属联系吗？你再想想办法。要行，那咱就上去拿电话，你跟家属联系，看能不能。你要有个积极的态度啊，然后咱把这个问题尽早解决。嗯。啊，好吗？好。行。那咱上楼再拿电话，打电话，好吧？来走。慢点啊！来，关键可以关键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女人啊，你要出去一下啊？可以吗？你怎么着？没事，我讲你再待着，我脑袋疼，脑袋血压高。他这个房子呀，是那个，他是继承的房子，是公产。他呢，等于没经过他的姊妹同意，他就过户了。过户，我们通过链家买房，也是正常的中介。因为人家也不知道，人说他也不知道。等我们都快，我们把钱都打到房管局了，然后他妹妹就给他告了，说他欺诈。你说我们想交易，人家房管局把钱都退给我们了，100多万，人家都退了，交易不下去了。你说我们一点没挣，法官判我们是胜诉，交了2万定金，双倍返还，这不是4万吗？去年年底的就判下来了，去年年底判到现在也不给。不是我拘留所，我没有钱还，我就跟法官如实交代，对不对？他也没说。一会儿我就去拘留所了，半个月以后你再出来接我，好吧？你跟家里安排一下，你跟那个刘杰他们都说一声啊，然后叫那个田师傅一块儿跟你搞搞，明白吧？15天以后啊，我就在法院了，南开法院。喂。我现在南开法院了，拿我这打，我刚才你没说清。我说你，我跟你说，你看你外面那就你别打了，我跟你说不说。喂，你好。哎，刚才是你爱人给你打电话吧？对。啊，我是南开法院，我姓邢，我是邢法官。哦，你好。嗯，由于啊，他呀现在是欠那个申请人4万多块钱没还，今天我们法院强制执行，强制执行呢，如果是。
欠人钱不还的话，今天我们可能要采取强制措施了。刚才你爱人已经跟你说了，所以啊，作为家属来讲，你们本人啊对他负责，你的态度啊，应该积极筹款，看你们那个能筹多少，咱及时打个电话跟我联系，好吗？如果那个态度好呢，端正，我们可能不采取强制措施了。如果要是不端正的话，我们可能要对他采取强制措施。往后靠，你听明白了吗？端正啊！啊，现在手里又没有钱，我怎么端正啊？确实没有钱吗？对呀、啊，确实没有钱的、嗯。你看疫情期间我们也没工作，现在刚工作，挣生活费呢，我怎么还呢？你呀、啊，想想办法，咱没多有没有少。跟亲戚朋友借、啊，您那这不抖一抖，让我们雪上加霜吗？难道一分钱也没有是吧？不是一分钱没有，你得保证我们得生活吧？是保证生活，生活肯定会保障。一千块钱够干嘛的？但是你们有多生活费怎么办？不是，现在我们就要求你们有态度，能给多少钱？给多少？给多少钱？我现您说一个月我能还多少钱？还一百？还五十？我不得生活吗？我现在就是打零工，知道吗？我们俩。是打零工，现在就是说，你现在就是说强制，现在强制是我们依法采取强制措施，法律有这方面规定，你知道吗？你从你们那个被执行人角度来讲，我们有钱生活困难，可是从申请人角度呢，考虑人家是人家的合法权益，让人法院到这来申请执行，我们也得维护他们的合法权益，咱们得换位思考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你说你有困难没问题，我们也可以理解。啊！但是咱们得有态度。我们有这么多钱，我能有多少钱能给他？然后双方让对方听我说，让当事人达成一个谅解。你这样啊，咱现在这个情况你也知道了。给你啊一个小时时间考虑考虑，然后你再回过来。我有钱，我怎么考虑啊？是有没有钱？难为我吗？不是难为你，现在人作为申请人也是难为。我们在依法执行公务，明白吗？啊，因为也给你们很长时间了，现在。这个钱也在你们那儿，没办法，咱打去年。这个钱也在你手里，你也在你们手里。咱这样的，现在谁都听我说，谁都有原因，但你欠钱，你应该给，这是法律上决定的，不是你能决定的啊。给你一个小时的时间啊，再见，再见。哎呀，天，跟他说叫法官没有意义。不是有没有意义？你现在你也做你爱人的工作，两人一块儿。没钱我做工作干嘛？你拿着人家的钱干嘛去了？干事儿啊。干什么事儿？没钱了，租房子了。租卖房子不卖出去吗？随便用吗？你给的钱干嘛用都不能随便用，谁说不能随便用？还给家属联系了吗？我刚给家属打电话，家属卖给500-1000的。那叫下来，接着带着时带着走，一会儿再说啊，一会儿走。